朋友们好，欢迎您来到不沉默的羔羊。最近一段时间，网上流传着一类视频，记录着一些地方天空中莫名传来炸裂的声音，说爆炸不是爆炸，说雷声不像雷声，说地震可没有发生地震。有人说是战斗机突破音障，有人说是来自高空的云层，还有专门搞笑的说是有人渡劫，还有人说是龙吟。现在权威方面还没有确定，于是网上嘛，您懂，纷纷说自己这里也同样发生。还有网友制作视频介绍了世界各地都有类似的怪声，有的和我们看到的听到的近似，有的一听就是来自于某个侏罗纪电影。人就是这样，对任何自己不完全了解的东西充满恐惧和幻想，你越是解释它，越是不停。然而我们的世界还就是如此，总是有一些事情我们永远看不懂搞不清。先别说世事繁杂的人类社会和情感人性，就连我们所居住的这个星球，这个自然，甚至就连我们身边的环境，我们又何曾完全搞懂？可是人又是一种天生怕的物种，这可能是我们的原始时代相对于其他猛兽较弱的身体机能，相对食草动物很差的消化功能，不得不被动适应自然，并对自然给予无限惶恐的基因造成。另外，人类的历史几十万年，有文字记载的也有几千年，相对于人类的文明史，我们个人，我们这个时代只是短短一瞬，所以很多我们第一次见过的，很可能在历史上就是常见的，很多我们从没听过的，在历史上很可能常听。所以了解历史有时候还真有另一个功能，那就是不再害怕，破除迷信。我手里有一个地市级的编年史，就是这本，里面记载了这个城市各个时代的历史烙印，它们大多是由地方志构成，所以记载的比较详细，可信度也很充分。因为这个城市是我的故乡，所以我每次看到这本书的时候都会非常感动、触动、激动。我经常会想起我看过的一个小说里的一句话：真难呐，做个人。看这本编年史或叫地方志总集，我也时常想说，真难呐，我们的先人。抛开书中记载的一次次兵灾战火、十室九空，抛开那一回回旱涝蝗虫，抛开那一代代的迁徙、奋斗、抗争，只看那些记录的自然现象，那些与人民的财产、生命、家庭息息相关的意象，有的令人叹为观止，有的甚至推动了历史的进程。我没有全部记录下这本书中的所有意象，仅摘录几则。开始的时间也只是东晋，因为文中大多是半文半白，应该都能听懂，所以我也就不翻译成白话了。再说，我也喜欢读古文。晋明帝咸和8年，公元333年5月，有流星大如象，尾呈蛇形，自北极西南流50余丈，光明逐地，声闻900余里。6月，星陨于城东北60里，出赤黑，黄云如幕，长数丈，交错，声如雷震，腹地气热如火，晨起连天，时有耕者往事，土油然沸。见有一石大尺余，青色而清，击之如磬。您说，一个地方2个月内2次陨石落地，这件事放在今天是不是世界轰动？
晋穆帝永和5年公元349年，城中暴风拔树，雷电不断，宫殿被雷击起火，金石俱焚，火越余乃灭。土木是我们古代建筑的主要材料，这就是我们真正的古代建筑留下来很少的原因。唐德宗建中元年公元780年，城西40里，忽然土长4、5尺，数亩大，平地突然高出1米多，神奇不神奇？宋仁宗景佑元年公元1034年，冬降赤雪，红色的雪，意外不意外？宋仁宗庆历3年公元1043年12月降赤雪，9年后又下一次，惊不惊喜？元文宗至顺2年公元1331年4月地震逾月不止。明世宗嘉靖2年公元1523年刮黑风，白天阴暗，天色赤红，12月风雨雷电。雷电12月是重点。明世宗嘉靖13年公元1535年降陨石如雨。明世宗嘉靖16年公元1537年2月至8月连降大雨，一场雨下了半年。还是明世宗嘉靖34年公元1555年5月1日3震声如雷，12月地震如雷。这个明世宗是不是个倒霉蛋儿？明神宗万历18年公元1590年3月，多处狂风飞沙走石，拔树飞瓦，气温骤降，冻死者载道。解释一下最后一句，路上到处是冻死的人，那可是阴历3月，阳历的4月。紧接着第2年1591年还是3月，大约还是人间4月天，又是多处狂风飞沙走石，白日昏暗，咫尺不变，天色忽黑忽赤，行人或有坠井，或有冻死，奇不奇怪？明神宗万历23年公元1595年时中崩，有声如雷。明神宗万历31年公元1603年秋天，霜降后，草仍繁茂，榆树、槐树开花，李子12月结果。33年公元1605年，城外北5里寺院生长灵芝，高1尺多，呈5色，夜间有光照1丈，1月后败落。明思宗崇祯13年公元1640年12月，大雷电，重点还是12月。清世祖顺治16年公元1659年，地中涌血，丝丝有声。明宣宗道光10年公元1830年闰4月，地震7.5级，这不是重点，重点是地裂涌出水，其色黑白不等，水尽涌出沙，沙尽冒出寒气，黄狼成群，觅食吃人，井水漫流，河流见底。清文宗咸丰7年公元1857年7月，有火球自东南起，至西北落地，伴有声音如雷，而后起大风。清穆宗同治元年公元1862年7月15，陨石如雨，连降1夜。听到后是不是仨字儿，要发财？就这么多吧，收的不全，但很真实，而且就像前面讲的，有的可以解释的天灾人祸都没收录。我摘录的都是让我们看起来所有的大自然的不可思议。
但是我之所以对这些历史上的不可思议如此热衷，就是因为我总是很代入地想那天，当时我们的祖先是什么样的心情。也许他们和我们一样吧，害怕、惊恐、莫名其妙。也许他们比我们多一些所谓迷信，但他们比我们更勇敢、更认命。这里的认命之所以带引号，就是因为他们在比我们现在科学更不发达的时代里，无论遇到什么困难和稀奇古怪，都会说咋的都得种地，谁让咱是老百姓。我们现在有了比他们多得多的知识，我们现在有了比他们多得多的信息，我们相信越来越多的未解之谜都会解开，还会有越来越多的未解之谜在等着我们。无论是神秘的大自然，还是比大自然更加神秘的人性。天地间巨响几声，我们完全不必惊恐。这个国家无论从哪个角度看，都是当今世界安全的顶峰。不厚道地说，如果这个声音出现在俄乌边境，出现在太平洋以东，出现在军演不断的欧洲，出现在南美毒贩横行的雨林中，谁还会把这两声当个事情？天地间巨响几声，我们还要继续学习，开弓前行。我们会比我们的先人更加智慧自信，这一点历史可以作证，唯物主义可以作证。